你怕什么怕？我们看哈，这个女生讲说，我不过就是拿一张 A4 纸而已，我有什么好闹场的？而且呢，从头到尾她也不发一语，反倒是旁边的柯粉一直过来跟她就是要吵架的样子哈，甚至呢骂她很多的粗话，包括像是三字经这一类的言论啊哈。这一张呢，我们这个高清版哈，你可以看到。那如果没有看到，也可以去贵雅的这个粉专去看。我把它逐一哈都写下来了。这些我就不逐字念了啦。反正呢，柯文哲每一个都是经过查证过，东西柯文哲供啦30岁未婚女性占30%，有国安危机啦有特别聘请漂亮的女性发言人啦，30岁以上未婚的女生向残障停车位，这是他在讲他妹妹啦还有呢，女性越多的行业就越没落，这样子的言论，馆长还要背书。馆长还要背书，而且呢，馆长就我看到苦苓大哥讲说，馆长动不动就是拿一些性器官出来骂，他欺负这样一个小女生，你看得怎么样？贵啊，我跟你讲其实现在当天716游行现场的状况也越来越多人出来讲了嘛。当天那个女生拿着柯文哲他歧视女性的言论在那边，我说真的，这就是言论自由嘛。拿了之后反应怎么样？其实两种人都有啊，现在学生都已经出来讲了啊。当天有人当然过去呛虾，表达说我不认同你的看法，但其实有人过去讲，我不是支持柯文哲的我是那个支持，包括是土地正义啊、住宅，两种人都有。可是为什么一个女生静静拿着标语在旁边，她这样子表达诉求，参与这个活动，要被肉搜，要被公审，这是大家 care 的事情嘛？我觉得这个活动的主办者，或者是这个活动的主要参与者，要思考一个问题：为什么在716过了3天4天之后，网络上很多对于这场活动后来引发的事情的怨气是不减反增？第一个，柯文哲现在切割嘛，他切割讲说，政府说办活动，我只去参加了。是啊，侯友宜也去参加，郭台铭也去参加，可是只有一个政党，那个政党叫民众党。是现在经过各种的截图或内部资讯，跟大家讲说到现场就要怎么集体行动。对柯文哲讲什么话，我们要做什么反应？柯文哲什么时候我们不能叫柯总统？什么时候我们要欢呼？集体的行动。第二个，唯有一个政党的党主席叫柯文哲，他公开的对媒体、对社交大众说，请各个党员用个人身份来参加，号召党员来参加。这件事情导致到最后什么结果？我要郑重的提醒柯文哲。柯粉韩粉化是现在的每天就在发生的状况。你莫忘韩国瑜啊，韩国瑜在上一次总统大选最后变什么情形？韩国瑜自己都知道韩粉失控了，韩粉开始到处出征别人，谁只要批评韩国瑜说去肉搜别人，大家记得吗？在选举后期，韩国瑜甚至出来公开的态度是希望能够约束他的这些韩粉们，有没有用？没有用啊，因为已经选举到后期打给俩公了。可是此时此刻，我要郑重的讲。昨天我在3立电视台另外一个节目，到现在柯文哲跟民众党还没有回应这件事情。昨天跟民众党的发言人杨宝珍，我直接在公开场合说，其实现阶段柯文哲你要做的不是切割，你是一个政党的领袖，你要做的一件事情是，你告诉大家，不支持我柯文哲的人，他表达意见完之后，不用被肉搜，不用被攻击。如果你柯文哲可以讲这样子的话，我不会骂你，我觉得你这样做是对的。可是到目前为止呢？过了24小时了，柯文哲你在干嘛？柯文哲你现在做的事情叫这个活动跟我们没关系，你在切割嘛？那切割的结果是怎样？开始有很多人说不对，你本来就有丑女的 DNA， 你本来就仇视女性，你开始批评说这些讲你的人是造谣一条龙。好，我举证据给你，没错，你从2014年开始，当时我们民进党很多人支持你，13哥还在你团队的时候，当时你也有歧视女性，可是当时你在发生事情的时候，你还愿意道歉2014年的时候，他讲陈以真前青不会主委，讲说他很适合、很漂亮做柜台，被痛批完说这是歧视女性嘛。他后来当时我要回想2014年的柯文哲，不管他是真心诚意还是假的，他正式发了一个脸书跟大家道歉，跟所有的女性被冒犯的人检讨改进，还跟大家讲我在医院工作，没有任何贬义的意思。到了2017年的时候，柯文哲他在那个会议当中把那个未征收土地的地主讲成什么被强差，然后有一些地主叫被诱差，然后被强差的比诱差的便宜。后来隔天他立刻道歉，表示自己时间，这是2017的时候。我说真的，为什么要讲这时间点？在2017年以前的柯文哲还是会道歉的柯文哲。这个时候我后来想想不对，同一柯文哲怎么会差那么多？
他的团队跟他的组成幕僚群变不一样了嘛。说真的，2017的时候白绿还没有分道扬镳，所以很多绿的幕僚还在帮忙他。说真的，什么时候开始？2017开始，我们各位观众朋友、各位网友，我们查一下，2017柯文哲开始胡言乱语的东西之后，他开始不太道歉。因为当时叫他要道歉，说这会严重让女性、让社会上反感的这群幕僚一个一个离开他，所以后来他的幕僚开始怎么样，把柯 P 的失言当成一个特色。为什么我讲这事情那么重要？因为到今天为止，到昨天到今天，民众党的发言人跟大家讲说，没有啊，柯 P 没有歧视女性啊，以前他歧视女性都有道歉啊。2017年之后呢，把柯文哲的失言变成是柯文哲敢讲真话，他的不当发言变成是特色，他爱怎么伤害人就怎么伤害人，反正失言就是我的人设。最后一个我要讲馆长过去我跟馆总跟他的团队也有互动，大家以前也曾经有很多好的互动的状况。可是我要讲的是说，很多事情其实犯错了就犯错了，就道歉就好了。你说像在游行之前，馆长他公布了这个 MV， 现在被统计啊。说真的，破政府当然可以，每个人都可以骂政府，民进党政府当然做不好，大家都可以骂。可是这个 MV 是不是另外程度也助长了歧视女性的状况？为什么会这样讲？统计了一下嘛，叉叉骂了几次？1次，叉叉叉破政府几次？7次。前面的我把它逼掉了，因为真的太重太难听了。然后以及一连串的脏话几次？这几个字哔3次，然后我叉叉娘1次，就整个 MV 当然。我说这里有时候 MV 或音乐，大家有一点粗话没关系，但这数字真的有点太高了。我想冠廷，如果你自己嘴巴里面讲出他那几句，你嘛讲不出嘴啦，因为就拍听啦，真的是很难听，而且叉叉娘鸡叉，这个是真的是太难听了。那这一堆话全部在一起的状况怎么样？宣传这个游行，然后骂民进党的政府，这样到底有没有用？还是会让这整个被骂的一整个族群，尤其这几句脏话骂的都是女性。我觉得大家心中有一把尺。好，来我们来看因为馆长他连续2天公审这一个阿南这个女生嘛然后呢，他第一天讲说，他觉得他就算看了这个，他也感受不到柯文哲哪里有歧视女生。我真的佩服，我真的佩服比他骂得更粗。我佩服到真的不知道怎么讲所以我今天特别请我们制作单位，不好意思帮我剪一下这个柯文哲原因重现，对不对？你刚刚讲说他有道歉的那些内容嘛，我们让柯文哲原因重现，柯文哲是怎么样歧视女性的？大家一起来听。日本的女孩子好像比较漂亮，为什么呢？因为她都化妆好才会出门，不像我们台湾有些女性同胞会就直接上街吓人。不是很多外籍新娘嘛，以前进口30万的多，还会40万。对啊，以前这么多外面的女生进，少年跟现在虚岁差不多做柜台差不多了，对不对？你若讲上厉害，我看是啥物观光局代言人那可以的，最起劲我看还是算了。当医生当到好像矿工一样，那有的是等到每天这样赚的，然后等到就给他划掉。眼科剩下2个洞，妇产科只剩下1个洞。这个幸福家庭听起来好像不是只有一个社会局的问题这应该当作国安的问题来处理所以这是我的想法。他真的是低级当有趣，他以为他是脱口秀的演员吗？你是一个政治人物，你是一个做台北市长的人，做过台北市长了，你今嘛是要选总统的人。你这一些事情，如果你没有好好的讲说我白目又怎么样？拍谁我跟你讲，你这个选票女性的支持度还会继续掉，包括有一些觉醒的年轻人看完说原来柯文哲长这样，我们不是柯粉，我们不想当柯粉，你会继续掉。